牛奶咖啡、绿茶咖啡、调酒咖啡，随着人们对咖啡需求的变化，越来越多的食品饮品成为了新型咖啡伴侣。近日，在位于成都中医药大学中医大健康谷展厅的咖啡馆里，就有几种以药食同源的中药提取物为调味品的本草咖啡正式上线。在咖啡馆的吧台，不同风味的药食同源中药提取物被分别装在贴有标签的密封玻璃瓶中，制作时将需要的中药提取物按比例称重，随后将同样称重的咖啡豆磨成粉，意式咖啡机萃取出浓缩咖啡液，再与中药提取物融化在一起，最后加入打成奶泡的全脂牛奶，一杯本草咖啡就做好了。谈及研制本草咖啡的初衷，成都中医药大学中医药健康产业技术研究院院长刘贤武表示，最初是想做有中医元素的饮品，把中药的风味融入咖啡，经过专家团队反复配比试验后，已形成了十份本草咖啡的配方，但由于加入咖啡的中药成分少，所以还谈不上功效。传统我们的这个服用方式呢，都是汤剂为主了。汤剂为主呢，不论从它的口感也好，就是从外观形状也好呢，那就现在的年轻人等等这些啊，他们接触起来呢，就相对有一些难度的。那么我们就把现在咖啡的这个冲泡技术和传统中药的这种结合起来，我们还没有想到就是说一定要用加中药过后会有怎么样的一个功效，都还不一定。但是呢，至少我们可以中药提取物它的这个口感呢，调它的这个风味啊，就是这块我们是有特色的。仅从外观看，本草咖啡和普通意式咖啡并无差别，但静闻细品，透过咖啡本味，能够明显感觉到中药的特殊味道。虽然本草咖啡略有黑暗料理之嫌，但仍有顾客专程品尝。大家都知道，就中药对身体非常的好嘛。然后这一次呢，这个把中药融进了这个咖啡里面，感觉是比较有新意的。还是有卡布奇诺的香味的，就这样就让你非常想喝。然后喝起来呢，有一点点的苦味，但是没有很冲鼻，没有很掩盖了咖啡的香味。对于网友所关心的中药是否可以加入到饮品中，刘贤武解释说，本草咖啡使用的都是中药材提取物，并非直接用中药材萃取，而且所用的中药材均在国家卫健委公布的药食同源目录中，也是符合食品安全法相关规定的。所以说呢，我们在选里边呢，就是选那种药食两用的中药材，既能够作为药用，也能够作为一个食品使用的，这种它就能够保证就是我们作为食品的合法性。同时呢，我们的工艺呢也是经过了一个现在的探索，那么是它的工艺呢也是比较科学规范的，专门的检测机构呢做到系列的检测，符合我们的现在食品的一些规范。目前我们这个产品呢是委托一家咖啡生产企业呢，它进行正式的生产，目前呢在市场上有正式销售，而且呢是进行了比较规范的完备的这种报备。本草咖啡的概念是否合法？药食同源的中药材在生产经营的食品中该如何规范添加？对此，医药健康领域的律师进行了解答。根据《食品安全法》第38条的规定，生产经营的食品中可以添加按照传统既是食品又是中药材的物质。这部分的物质目录呢，由国务院卫生行政部门会同国务院食品药品监督管理部门共同来制定发布。国家卫健委公布的既是食品又是中药材的物质名录中呢，就包含了本草咖啡里提到所用的藿香跟罗汉果。因此，就本草咖啡的概念，其实是符合法律规定中明确既是食品又是中药材物质的描述，但是在实际使用过程中，还是需要专业人士充分筛选中药材的成分，严格按照相关政府部门发布的标准与要求进行执行。